道德经人生论第十五章不盈。古之善为道者，微妙玄通，深不可识。夫为不可识，故强为之容。欲兮若东涉川，游兮若为四邻，掩兮其若客，涣兮其若灵士，敦兮其若朴，旷兮其若谷，浑兮其若浊。孰能浊以静之徐清，孰能安以动之徐生。保此道者，不欲盈。夫为不盈，故能蔽而心诚。不盈，夫为不盈，故能蔽而心诚。